我们家有一个新年传统，那就是每年1月1号的清晨，我们全家都会出门徒步，以这种特别的方式来开启新的一年。如果说一定要为这件事情赋予一个意义，我想大概就是在清新的空气中走一走，远离城市的喧嚣，置身于大自然的怀抱，总能让我觉得充满能量，像是为新的一年充满电一样。今天我们选择的是 Silver Falls Loop， 这是我们全家最喜欢的徒步路线之一。它距离霍巴特只有15分钟的车程，既安静又方便，简直是一条宝藏路线。这里有山有水，还有美丽的瀑布，入口停车方便，有 barbecue 和游乐场，里面的线路也很多，有长有短，有方便的，也有需要难度的，甚至还有骑自行车的路线。所有的路线都是穿梭在茂密的原始森林里，仿佛一个天然氧吧。我常常觉得森林里的每一棵树，每一块石头都是有灵魂的，它们能够感应到我们，所以不论你开心或不开心，都可以来走一走，摸一摸它们，跟这些矗立在这里很多年的树连接一下，感受一下大自然母亲的能量。我常常感恩我和家人可以生活在霍巴特这座美丽的城市，又小又精致，还有这样近在咫尺的原始森林，随时可以来徒步，吸收大自然的能量。如果你刷到我的视频，说明你也一定是热爱徒步或者喜欢大自然的朋友吧。希望你也能够找到属于你自己的心灵净土，无论是徒步、旅行或是简单的日常生活，都希望你能感受到幸福和能量。祝大家新的一年健康快乐。